今天要做的是动物斑纹洞洞书，还有斑纹的哦。来，身上黑一块白一块是谁呢？是谁？乳牛，是会生产好喝牛奶的乳牛。你们最爱喝牛奶了，对不对？我最爱喝，天天都要。好，这个身穿漂亮衣服飞舞的是谁呢？飞飞飞。蝴蝶。答对了，是有5颜6色的翅膀的蝴蝶。好，这个高高个子细细的腿是谁呢？长颈鹿。看呀看，长颈鹿是有着长脖子的长颈鹿哦。就这个呢，尾巴像一个大扇子是谁呢？展开扇子咯。猜猜看，孔雀，答对了，是孔雀，是漂亮又美丽的孔雀哦。我觉得好多眼睛哦，好恐怖。身上有着黑白条纹的是谁呢？塔啦，斑马，答对了，是斑马，马儿的好兄弟斑马。在这个背着屋子到处爬是谁呢？嘿咻，是谁？蜗牛吗？答对了，是小小身体力气大的蜗牛，背着房子跑来跑去，对不对？这是什么？每天辛苦采蜜是谁呢？蜜蜂，飞来飞去花丛中的蜜蜂。哇，这是什么？走路摇摇摆摆是谁呢？企鹅，它是住在寒冷的南极的企鹅哦。所以我们今天介绍了有乳牛、蝴蝶、长颈鹿、孔雀、斑马、蜗牛，还有蜜蜂和企鹅。这就是可爱的动物斑纹洞洞书，好看吗？好看。可以认识可爱的动物哦，喜欢的人可以去找找看。最后说什么？谢谢大家，拜拜。来，你的书，你的书。拜拜。